今日带你来看全球高度瞩目的南海仲裁案判决出炉，台湾跟中国大陆都表示不能接受这样的结果。那么有没有可能在两岸共同坚持之下有争取改判的空间呢？有学者就表示了，其实呢，这个位于荷兰海牙国际仲裁法庭哦，是一个没有约束力、没有执行力的调解委员会。在国际上呢，不接受仲裁结果的例子其实非常多。那么这些不愿意接受判决的国家，反而会用政治和外交手段来进行抵制。国际关注的南海仲裁案判决结果出炉，对我国的情势相当不利。尽管两岸都不接受这样的结果，却也无能为力，因为仲裁法庭并没有上诉管道，只是属于一个国际上的调解委员会。那中国不接受，这当然是违反了相关国际法的一个规范。但是国际政治的现实有时候经常是这样子，很多国家在国际法庭判决之后，他事实上也不接受了这样的一个判决，而是用国际政治的方式，外交的方式去解决相关的争议。仲裁法庭没有法律效力，在国际间不接受仲裁结果的例子比比皆是，因为它没有强制力跟约束力，强权的大国根本无视不利于他的判决结果，反而用政治实力来去抵制。那他没有约束力，他没有执行力，他不是法院，所以他们不具有司法的性质。那今天有一兆不愿意接受调解，而另外一兆却说我要提出调解，而调解委员会说我就接受了。这样的情形你已经知道，这个调解委员会它基本上已经不合法，也违反了它的成立宗旨。事实上，大陆近年来在南海水域积极进行填土造岛，会不会印象分数打了折扣，成为影响仲裁结果的主因？不过学者认为，仲裁结果多半来自于强权大国背后的施压。一场判决影响太平岛海域争议，美国将如何对台施压，以及菲律宾、越南等国的动向，将是未来的关注焦点。环宇新闻赖雨凡、王崇儒台北采访报道。